物件旧啊，你就好淡掉啊。你不要连我三个淡淡掉，我哪知你不用啥，不用做人小三哦。廖俊在剧中饰演西装裁缝师，因为得了帕金森氏症，原本一秒就能穿针引线，发病后连吃饭都有困难。手抖个不停，这一幕好催泪，连评审都被感动。廖俊的儿子廖景德在平安夜这天脸书报喜，写下恭喜老爸获得2019年美国加州举办的国际电影展最佳男主角。老戏骨演活病人，现实生活中的廖俊去年底因中风住院，把影迷给吓坏，之后在脸书报平安并积极复健，还跟儿子同台飙戏。啊！恁老爸都较无遐福气，生到一个囝都头壳憨憨哦。啊，人讲啊，就拍咧听；啊，人看就对人行。有时还会一起开直播，当起网红。啊，你看我黄。对，啊，你外套不要脱啊！啊，你外套脱掉我看。父子都去互动，天生的喜感，还会时不时唱起日文歌，吸引年轻人按赞。现在的廖俊每场戏尽量以3小时为限，不让身体太过劳累，才能继续带给粉丝欢笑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